引导这个觉知力呢，回来这个身体，放在这个心窝这边，而且在这个心窝这边呢，念你的经。 为什么我们要训练？通常的人呢，我们念经只是嘴巴念，对不对？啊，嘴巴念，偶尔，不是每次，偶尔。啊，尤其当你发现到你的内心很混乱的时候，你。 虽然是打开这本书，嘴巴念，可是你会看到自己很分，这杂念啊，你的注意力呢，会随着你的杂念，就是那个事情的发生或者一些东西，给你的内心很担忧的那个事情。 通常我们讲分心呢，分心啊，白话的话我们讲分心嘛，分心，其实我们的心没有分的，心只是知道而已，心不会分的，心知道而已，知道什么？知道你的不能够注意了，你的注意力已经被拉去别的地方，被这些杂念拉去了。 所以呢，我们这个静坐就是要培养什么？培养我们的正念，这个很重要。这个正念，有的人他可以讲，他念很久，可是这个心呢，没有平静过下来。我有听说过，念很久没有，可以念啊，不是不可以念，可以念。念的时候呢？ 这个心呢，就能够专注在这什么？这个经那边，可是呢，没有入定过。等一下，一些杂念，一些杂念产生的时候，它就被杂念拉走了。它可以想很久，想这个想那个，想到自己应该在念经了。有没有看发生在很多人的？ 经验啊，有体验过的这种现象，啊，很平常的，不用内疚，不要讲，我是不是，佛菩萨不加持我，更不是你的正念，跟菩萨没有关系，也不要盼望呢有什么能量啊能够加持你，那个能够真正的加持你的什么能量？你的。 内心的正能量就是你的正念。每个人的心都是有心，一定有心力的，只是我们的这个心不能够专注，不能够集中的专注在一个目标，时常的被这个杂念拉走，对不对？啊，所以我们叫做，有的人就是胡思乱想哦，念经的时候也是胡思乱想，不能够专注在他的。 就好像他们刚才你们念经啊，有书本在你前面，眼睛也是看，可是看不到文字哦，被杂念拉去，啊，有时候你们会觉得，哎，我到底在念什么东西，所以当你们也不要盼望讲这几天你就很会得到那种效果，好像师父所讲的那种效果。 如果可以的话是最好啦，如果没有也不用紧。而师父讲的一些东西是关于呢，静坐呢，以怎样的方法来引导，
引导你这个注意力给他回来这个当下，而且能够延迟的坚持的延迟的专注在这个当下，所谓的你在念经是专注的念经，而不会分心念到这个心呢念到这些杂念正念的提升，而排除内心的杂念当内心杂念被排除的时候，有怎样的现象，你的内心将会尝试到呢所谓的清安，很平静，很安稳，很平安，很法喜，很高兴就像有时候我们听闻佛法的开示我们听得很，我们叫很入神啊，就是很专心的去聆听，听得对哦在听的过程中，你的心里面是啊，对啊，自问自答的会在你的内心里面产生你不要以为为什么内心人会讲话这样，其实不是，是为你的心开始了专心听，而且这个心呢很明很懂事的，好的东西它就会吸收，它吸收的时候你的心就会怎么同意就是你公认的这个是对的，这个是正法，这个好的东西反而呢，如果你有一套的想法放低一点呢，它会一这个那个全部的全部放低一点，全部低二低比较放低一点，而且不会这个黄的声音。你的心才不会反而呢你们将会体验到这些所谓的状况这些状况将会产生在我们内心里面，这很重要的。而且呢我相信很多人很普遍的会尝试到，就是你提起经典经文你熟悉念的，而且你的心很喜欢很有信心的你就会看到自己的心呢很投入，而且念得你很法喜很高兴那么这样算是心里面有得到功德吗有。为什么？经过你念经的时候，你内心有尝试到一种法喜，一种清安法喜平静很满足感那么这种满足感，这种平静，这种清安呢是有钱买不到的那些有常常念经的人呢就会尝试得到，而且这个念经它的好处就是能够帮你排除内心的杂念你念经。那么有的人就以为念经一定要在寺庙，一定要在佛像的前面才可以念出去外面就不念了，你不念你念什么杂念不是很小对不对你不念就是杂念来了你念为什么讲你要继续念，你继续念就是你保持这颗清安的心态，在你工作的时候你是保持很平静，平静不等于你的心不会想东西的，你还是会想的。为什么你不会起这些杂念？是因为你明白了吗？你都懂了吗？还要想什么？不用想了，不用去这个那个，因为你已经懂了嘛，对不对？你懂了，你就是很自然的，很习惯性的，很有把握的去做你的东西，而且你会觉得你没有问题，
你就是这样做的，啊，就好像那些炒菜的人啊，啊，做摘菜的人啊，你叫他做这个，没问题，啊，为什么？他想都不用想，看到东西他就会拿，要这样做，这样做，这样做，啊，可是不会的人就有问题了，不会的人就拿很多汤匙啊，那个杯啊，那个秤啊，在那边有多少，对不对？因为你不懂嘛，啊，你不懂。不懂呢，就要学，就好像我们打坐这样，啊，不懂要学，不会要问，这些学问呢，是给我们增长我们什么？我们的慧根很重要的。不要以为，哎呀，不用了，我一个就够了啦。要讲不，你听没有损害的，啊，听人的耳朵会中火烧啊。我就耳朵会不尖掉，比较小一点，没有啊，那不会的。你听先，也不要排斥，保持一颗呢很正常的心，啊，不，我们叫做不偏的心，不偏左，不偏右，中立的去听。我们听的是什么？这是正法，这个是。利益到我们，利益到别人的东西吗？啊，这种法听了之后，会让我们的内心呢，啊，减少我们的贪嗔痴，或者增加我们的贪嗔痴啊，我们就必须要考虑这一点。最重要的，啊，你是什么传承都好，到最后你的目的地。就是要减轻、减少、排除，到最后斩刀啊，斩刀内心呢，从贪嗔痴三毒里面呢解脱出来，这才是我们的重要的修行的重要点，而不是讲。你这个传承，我们那个传承，我们这个我们那个是在修传承，而不是修心。啊，修心的话呢，你过了眼睛有传承吗？有男有女吗？没有啊，对不对？你生气的时候，你关眼睛啊，有男有女吗？我问你，没有。那为什么开眼睛的时候，哇？很多所谓的这个分别心就产生了，对不对？啊，分别我们是这样的，你们是那样的，哇，一大堆的里面的内障，我这样打内障，啊，我们不是修这些内障，不是要打内障，啊，也不是修迷信，不，我们修什么？我们修呢？所谓的正法，佛陀的教导。好，讲去除我们内心的贪嗔痴，啊，讲建立我们的正见，这个很重要。Samādhi， 正见 ，right view。好，我们修行的人呢，啊，一定要有这个正见先，不然的话你很难修的。啊，你要辨别好坏是非。对跟错，对就是对，错就是错。不要讲我们修道没有对没有错那种，好像阿罗汉的境界一样。不，那个是修道，他们已经上岸的人了，他们还好讲。我记得有一天，前天的，应该是前天的，有一个居士，不懂是居士都出家人了，他写了。一段文章关于这个感官的这些欲望，就是因为现在榴莲单的哈，榴莲呐，每个人的心啊，榴莲啊，榴莲的啊，每天在考虑要猫砂吗还是什么这个啊，这个是很正常的东西啊，明天要吃什么啊，要煮什么啊，这是因为你是人呐，啊，你还不是呢。阿罗汉呢，明白吗？
又是说阿罗汉啊，阿罗汉啊，他才会断掉这些欲望的东西，对于这个味道，想要吃这个吃那个，所以你们修行的过程中，有时候有种欲望，要去吃这个，要去听那个歌，等一下又那个，我跟你讲，你都觉得很死，我不应该想，你我每次讲。 你是活生生的人，你还有贪嗔痴的人，你想这东西是很正常的，不要觉得有罪恶。为什么？你还没有第一，什么是定？你还不懂，戒律你守得够轻吗？你的修行有这种定力吗？你对佛法的认识？ 你能够，在内心呢解脱所谓的这个贪嗔痴呢，能够放了多少？有谁知道？没有人知道，只有你自己知道。所以这个很重要。所以你要，因为有时候你们听一些出家的人们讲的经，讲不可以想这个，不可以想那个，知道吗？我不是我要想的，他自己想的。 对不对？因为我们是人嘛，还会贪吃的，还会贪喝这个喝那个，贪听歌啊，贪享受这个，很正常。因为你们只是，你们还是在家人，还是在家居士，所以你不要觉得有罪恶，只是呢有一些很险恶的。 念头产生，你阻挡不了，可是你不好去做。所以为什么有这个戒律来控制我们的行为，就是这样。所以作为一个佛教徒，不是哦，我念这个经就好，不，你一定要有什么戒律。我们不讲布施的，你们太会布施了。我们讲戒律。 这个五戒，初一十五呢，我们就念经天吃十五，我们就念什么，出家人就念这个两个礼拜就念一次的巴蒂莫嘎，就是比丘戒，诵经啊，提醒比丘的那些戒律227条，那么在家中呢，为了要。 增加你对修行的信心呢？你来守什么八戒或者八关斋啊？所谓的这个八戒，不是修来啊，等一下要吃什么啊，煮什么更好吃？不是，不要误会。所谓修这个八戒，就是好像你们今天这样，时间到念你的经，时间到走禅走啊。 用走的，也是念经。为什么念？为了要保持这个正念，在这个当下。那么你可以用走的、用坐的、用站的，跟卧的、睡的方式，来交换你的姿势，以便化解那个身体呢？ 常支持在一个姿势的一种压力跟产生的所谓的不舒服的感受，而能够你内心呢起烦恼，所以你就换姿势，你应该尝试得到啊，你坐久了45分钟、1个小时，他来了。 他就会来找你了，你知道他是谁了吗？酸痛咯，脚痛咯，不然的话就是什么？所谓的这些不舒服的感受，他来了，找上门了，你不用请他了，他自己来了，那么你的反应是什么？你的反应就是。 开始，你的内心本来是很平静的，对不对？哇，好像在天堂那样的，静静的，他来了。
为什么我的脚在痛啊？这个呢？有没有？啊，你就在那时候，在这个时刻，你要抓紧，抓紧这个重要的时刻。看什么？脚没有脚，那个脚那个是谁？再看下去，不要动，不要动。 你一讲不要动的时候，他就跟你打内战了。你这样笨做什么？你不去听那个师父，师父是出家人，你是在家人，你这样你这样的，哇，一大堆的故事就跑出来了。啊，你都这对，他说没有，他不是我，不是他。啊，照片，你照片呢？你自己讲的，你看，你根本都修不到那种忍辱的波罗蜜啊。 忍一下，如果你是有智慧的人，好，你要培养忍辱波罗蜜的人，你就在那个时刻，你的心开始发唠叨的时候，你就马上的主动的去自问自答，啊，很有礼貌的，啊。 大哥大姐，你不要这样可以吗？你不要这样可以吗？啊，我都没有请你来嘞，你来的时候呱呱叫做什么？啊，你可以用这个自问自答的方式来安慰你自己，为了要保持看见更清楚的明白到。 我们内心的这些所谓的起心动念呢，它的对于我们这个内心的那种反射的影响，好像我们人与人之间的沟通一模一样，一模一样。比如我们扫地。 我们抹地，我们看到别人的房间，它的干净，很多灰尘，我们不用人家叫，我们主动的自己拿那个布啊去抹啊清洁。有没有人敢？有没有人会讲？哎，你给我啊？谁叫你弄的？我看没有吧，我看没有吧。 他们就想，哎，这个人，哇，很有为人着想，他会做这种东西的哦，对不对？他会欢喜，他会觉得很感谢你。可是他有一点马路啊，不行，这样讲。可是你会觉得这个人，你会有时候帮他拿东西呀、啊，拿水给他喝啊，这个你就看得到。 人的心就是这样的，哦，那么回到今天，我们看到很多yogi啊，这些来参与静坐的这些学员，哦，妈咪呀，你一手多人好办事了，你看，啊，如果你给那个曼德拉一个人了，我跟你讲啊，他一定。 他一定从早骂到晚的，他不爽的，哎妈呀，不烧哦！可是我们你看，一人一块布而已啊，不到一个小时，砰，整个地方啊，抹到没有地方抹，太高嘛，不到而已，是时来的，那么那种感受了，我问你了，从刚才你看到灰尘很多。 很多师傅很敏感的，进到一个地方，如果肮脏的话，我就是搞不了打扮的，我的手脚就是不可以抓在那边，很难做的了，一定要让给他清洁一些。为什么？因为会痒，皮肤会痒，而且咳嗽啊，你弄了你马上发现到整个那个灰尘没有在，呼吸也好起来。 那么我问你，这个跟我们的心态
我们静坐有帮助吗？有。为什么没有？这个是付出的精神，付出，而不是有一种想法。哎呀，都不是我们的地方，我们来住几天而已嘛，等一下我就离开了嘛，管你这么多说什么。嗯，这种人如果这种人讲这种话，赶他出去多远？我要给这种人参加。 这种是贪小便宜的人，如果是做朋友，不要跟这种人做朋友，不可以的。这种是很自私的人，啊，吃的时候哇第一个到，做的时候不见人影的哦，每次没有空没有空的，有没有？如果你有这种朋友啊，我们叫猪朋狗友，真的，真的。 现在还没有发生什么啊危机，你发生危机的时候，你会看到人的心啊，他的自私的心态全部跑出来，水他也收，面包也收，什么都收，要给每个人的，他先收的，是吧？等一下明天没有吃怎么办？他就收，啊，这个是自私，所以。 我们的付出，不是讲我的付出，我们这个禅修班的这个课程里面，也包括抹地啊、扫地啊、抹这个抹那个啊，别的禅修班没有的啦，你什么都不用做，打坐而已，吃饭而已，不用洗，我帮你洗。 因为什么？他们要功德，可是你会有功德吗？我问你啊，你有什么功德来给人家？啊，心够定吗？有一种定力吗？没有，不好，哦，所以我们就是讲不要，每个人都要参加去做这些所谓的活动，活活动动，对你自己也好的。为什么？有的人呢、啊，他们没有那么多。 他们在家里没有做过这些东西，全部是阿嘎嘎做的，印尼婆啊帮你做，或者那些工人帮你做，你没有做，来到这边没办法，不做等一下给人家盯着你，你这个没有做过，啊，很多压力的，还是做不着，啊，很多压力的，这种压力不是压力。 是要探视那个人的我慢，他的心啊，那种我慢，你看他，为了要给你知道你自己有没有我慢，啊，这个时候看得到，在家里都没有做，在公司我是老板，来这边叫做这个做那个，到底我是什么功能啊？你看到里面，给你看到自己呢，看到你自己。 这些东西呢，我们的这些活动全部都是为了要把你里面的那个我慢，自己的我见我慢把它拉出来给你自己看。哎，你还有很多我慢的，哦，真可怕！卖一块东西啊，布都不会讲话，谁都没有讲话，为什么讲这么多东西的里面？有没有？ 如果有的人你还是多做一点哦，明天做到他没有声音的，真的，我跟你讲，真的，这个是训练来的，你就是要这么磨，哦，你才能够磨得到你的心，磨得到哭给他哭更好，为什么？他会很，那个我慢，他被打到的时候啊，他很不服的，跟你讲。 我会跟理事讲，我们请工人，我出钱就可以了，为什么叫我们做啊？会有这种想法，哼，不要啊！理事听好，不要啊！如果有人要提议给你们，我们请人来听啊，这些人不用做东西，打坐也不要，不要，你请人啊，他们更大业了，好像 Big Boss 那个头那个大越来越大，以后你要请人，没有人会做东西的。 你什么都要请，啊，
我们的信念就不一样、哦、我们这些出家人呢，尤其是啊，我们叫做有跟随随着这个佛法戒律里面的我规定要做的这些责任都在里面，好像今天我们所做的这些一切在经典里面有记载的，有记载的对一个地方的负责，负责什么？不是叫你负责看打坐，不是，那个是修你的心。地方的负责任，他的清洁，他的卫生，哦，他的保养，这些都是我们的责任。所以我们去每个地方呢，就比如你只是住一晚吧，你弄一点点不会死的。为什么？我会跟你讲为什么。比如你看到那个厕所阻塞了，通常我们进去阻塞的，那些粪呢、啊，全部浮起来，怎么办？我们就静静啊，或者是静静啊，不要讲就跑出去了。第二个进来，怎么办？还是静静的，找第二间、第三间，对不对？很少人呢会主动去拿那个帮啊，或者是跟那个负责人啊讲这边有问题，很少会去做这些东西的。他觉得不是我的责任了，我只是来一天而已，为什么要做？大多数的人是这样想。反而如果我们是比较，我们叫做利益公众的人，喜欢每次有做这种公益的人，我们就不会有这种态度，反而我们会去找办法，会讲通，讲通，通给他下去。为什么？第一，你通好了，后面的人呢也能够利益到，解除到他的痛苦。因为你知道吗，人尿人粪的东西哇很辛苦的、啊、有一次师父去到缅甸，去到缅甸、哦、就是这种问题了。他们丢那个卫生纸下去哦，哇一圈圈的，我进去、嗯、全部是满的，这个也满，那粪水流出来了、嗯、我就跟我们的家车的人、寺庙的人那样讲，你去处理这个东西的。他说 No lah, let's go, don't care. 我讲我们很多时间这样找嘛，去寺庙去那边做做，没有做东西啊，刚好有功德，黄金的功德等着你。他就是不明白的，为什么你要做？你是出家人，我们不做的这些东西。我讲，我们是有也是有一份在里面嘛，你不被排泄呢？哎呀，如果人家进来他骂的时候我也中了，我不要啊！如果给人家骂了，我不要，我做不起，做不下。他就去买了东西了，我就拿到家餐，哇！有的流流动啊，我说不是哦，我进去清了，清啊，清到完出来了，有一点味道了，洗一下了。他讲 I never see one do this in the public toilet, and then I'm not you see 咯，很好奇吧。他们就是这样，人就是这样，很自私的，很自私。我就觉得如果你只是一个人的牺牲而已，你看，你只是牺牲你一个人，不是
你的手会不尖掉，脚不尖掉。哎呀，你洗的时候一定有点粪水砸到你的袈裟，洗了就好了嘛，又不是讲要烧的袈裟，奇怪了。我去那个边境的厕所，冲一个凉更好，洗袈裟。这么多天没有洗，洗晒袈裟啊，他们要吃，他不可以吃，因为我是蛮大的，我就坐前面的嘛。Wait for my road to drive first. He said, what did you do? I go and dig gold just now. 我去挖金啊，这样。他相信我去挖金，我不敢讲。因为就是这样，我们以为出家人不可以做这些东西。你错了，你出家了，你会吃饭没？你会大便啊？你没有粪啊？刚才你进去的。哦，这个就是什么？你牺牲你自己。为了益到大家，你看，我们每次如果有这样的心态，哦，你去到哪里，我跟你讲，这些天人的护法神，他保护着你，他一定供你的，他不会放给你死的，啊，为什么？因为已经很多次了，我们经历这种。意想不到的东西会发生，它发生了，它发生了。人家不认识你的人会来帮你，啊，你的车坏了，哎，会有人知道你坏这样的，这种，你需要帮我，哪一个帮来给你？你为什么要知道我？我们需要这个帮，因为我就是不知道嘞，我，就是这样吗？啊，你可以问帕米特。啊，两个月前我们在达斯梅尼亚，我们去走嘛。那么我跟一个司机，我们叫的 camper van 好像六轮的那种面包车，里面有房间啊，有厕所啊，有厨房的啦。所以我就跟这个居士，他的名字叫做 Alex， 上驾车。他讲，起初我们去的时候是四辆车，啊，走 ，GPS 就带我转左，我就转了。他们没有转，我也不知道嘛，因为我是最后一辆啊，他们各我，我以为我就相信 GPS 嘛，就转左了就转，从大大的路越接越小路，小到我们会进这边吗？我就自己想了。如果他们没有前进的话，应该有灯啊，对不对？有灯一定会看到我们啊，我们一定会看到他们啊。没有有灯，就是我们要前进啊。哪里知道前进，越进到下山我就完蛋了，这是。因为我们的车没有 four wheel， 不是四轮的下山。我又看我的地图啊，不用紧了，下山。前面是个敌人，就是路了，赶赶下啊！还好没有下到我们，有一棵大树挡着那边，过不了了。他们只是割一个洞，也应该可以割过而已。然后我也没有惊慌，我觉得，哎呀，等一下，怎样走路出去就可以了呢？哪里知道我的 handphone 我看了，30公里啊，进去没有。没有那个什么 internet 的哦，我就想，哎，怎么办呢？我就跟 Alex 讲，那时候还不知道没 internet， 就跟 Alex 讲，哎，林诺帕彼得他们叫我们被卡在这里，我根本不着急啊，讲真的，不着急也不紧张，理所当然，因为我们的车有什么，有水啊，有咖啡啊，什么都有嘛，不用紧的，一个礼拜都可以的，在这边。然后呢？哎，跑出一粒哦，不知道从哪里来的一粒信息跑出来，哦，可以送那个地点给哈比特，跟讲一点话，用那个 message， 那么什么都没了，没有信息了，哎，啊，不要紧，我们等救兵来吧。
就等他们就紧张了咯，到底在哪里？到底在哪里？大家听到这个疤很大嘞，还好，你看他们去寻找鞋子的时候，看我们这家人，刚好这家人他有 four wheel， 又有电锯，又有我需要的东西，他全部有。而且在澳洲啊，不是你要叫人家帮你，就有人帮你，不像我们那些这样进的哦，没有家人。然后他就给他看这个我被卡住的地方，你知道那个杨医生讲，没有理由人家会去到那边的。No way, no way！ 他讲，我朋友真的是送这个信息，他讲没有理由的啦，那个地方没有人进去的。你看他讲的话，他讲另外一个人讲，very interesting， I want to go and see。然后就跟他们一起进来了，我也没有紧张啊，我就在那边喝我的咖啡喝茶 ，relax， 我听到声音，有车进来了，我就跟 Alex 讲。那么他们去到半路的时候，那个洋人看那个地图说，他要放弃了，没有理由在这边的啦，这种路没有人进去的，只有摩托车而已。我们下车来看，好像真的有车过这样，他们就继续进来。他一看到我的 ，Oh my God， Can you please stand in front of the vehicle？ 我说什么事情？我要拍照。他要拍照，为什么？他讲，你怎样下来的？没有人会来这种地方的。我就看到我的。GPS 带我来的，不是我要来的。你看呢、啊？那么他也帮了我们把这辆车拉上去，帮了我这个很大的忙，从这个大巴里面拉出来。拉出来之后，我就慢慢想，奇怪，没想到，出来的时候整条路30公里啊。根本都没有信号的，刚才那个信号怎么来的哦？我就开始讲，真的，护法神有他的存在吗？你可以讲偶尔吧，我是讲，这样拿的呢。送完了这个信号，没了，我开了我的这个电话看。到了外面才看，哇，帕彼得打给我最少8次，要联络我联络不到，因为没有信号。那么我的问题在这里是什么？在那个紧急的时刻，为什么跑出了一个信号给你送去那个信息的时候，信息之后就没了，刹那的啊！什么都没了，我走来走去走去高的地方去看，一粒都没有啊！我就下来就看，就想，奇怪，刚才那粒哪里跑出来了？所以呢，在这里就是要讲的是，如果我们是一个很诚心诚意呢，时常有付出的人，你不用怕的，会有这些所谓的很神奇的东西会发生，你意想不到的，可是它是发生的。你讲没有逻辑，无逻辑，你要找什么以科学的印证？找不到啊。这个就是给我们这种所谓的修行的那种很大的信心，就是什么？你不用怕，不要怕死，不要怕苦，不要怕什么？怕失败，怕疼痛，
的问题，怕发生了一些不如意的事情，你会建议不要怕，不用怕，敢敢的去面对。哦，天无绝人之路。你只要有这种信心的去做，你一切的善业，你把这些所谓的挫折或者失败当作一种一个老师，当作一种挑战，接受这个挑战吧，来吧，不然的话不够刺激啊。哦，真的真的，我们就是这种心态去做事情，所以没有怕事情，没有怕困难的。这个就是在培养你内心的所谓的这些忍辱波罗蜜，嗯，而不是啊，我就碰到他们讲很好很好我才去。你找不到很好很好的了，找到那个地方很适合的才去，你找不到那个适合的地方的了，你永远都找不到了。为什么？你所要的东西每次都会缺少，可是你去到那个地方，反而呢，你调一下你的心态，去适应当下的状况，状况当下的情形，而去接受当下的情况，你就没事了。什么地方你都可以住的，没有 aircon 不用紧的，因为我们从爸爸妈妈那边是没 aircon 的，对不对？都只没 aircon 啊，我都住这么久。几个月了，啊，你现在住房间没有 aircon 会死吗？快要搞你什么？哎，对哦，以前爸爸妈妈的时候，我们都没 aircon 了嘛，尤其我的时代，哪里有 aircon 没有？啊，没有，没有 aircon， 没有舒服的东西，啊，有时饱，有时饿的。为什么我们可以生存？因为我们接受，我们能够克服，能够忍耐得了那种经验，那种状况，我们接受啊，没办法，是这样的。你埋怨是没有用的，你要面对它，会死吗？不会死的，不会死的，忍而已，忍而已，不会死的，不用紧的。你只要盼望，只要忍，不用紧的，你把每一个我们人生的过程的遭遇当作这种考验，一种认识，你就不会埋怨人生，你不会的，反而你会活得多姿多彩，你会把它当作的挑战。哇，来了，有挑战了，啊，反而呢，太舒服啊，太舒服，那么你的心呢，不如不如，太笨了，所以，富贵修行难就是这样，太执着那个富贵了，你就不可以修行了，当然呢。我们也不是自己要跑去找那个苦，哦，可是你静坐的时候，你不用找他，你不用请他的，他会来找你。你坐久一点，他就会来，哎，我来了，啊，然后你就会，嗯，你的脚开始要这边动那边动，有没有？啊，这个就是什么？我来了，这个是挑战的。就是要看你的内心那个时刻能不能够，哦，看着它而不起烦恼的念头，
通常都是起早乱的，他还没有打那个疼痛没有到那个极点，你的心病哇咋地的飞到外面了啊，就是很明显的。我们人是怕什么？怕痛，怕不舒服的感受，而只是要舒服啊的感受而已。如果你哪里看得到什么是苦，看不到，你要忍一下啊，忍一个半个小时啊，二十分钟啊，忍到你的心儿极大好算的时候啊，你怎么算一千次，他会跟你讨价一百就可以了，一百说五十就可以了，五十十个就可以了，而且你算特别快，夜深人静的啊。不要慢慢慢慢 slow motion 的，为什么？因为你要认识自己，你不需要认识自己吗？你们修行不是讲克服自己的内心吗？你不是讲我的心很乱吗？你不明白到底是谁在乱，而念头乱还是心乱？如果是心乱，你还知道你在乱吗？你不知道的，你已经是忧郁症了，那个就是心乱，已经忧郁症了，很烦了，那个你的心已经被他拉进去，已经被这个情绪拉进去，导致你的混乱。那么这种情况的人呢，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帮忙呢？减轻啊，有念经拜佛礼佛啊，刚才所讲的啊，去洗厕所碰那个龙沟拔草，很多草给你拔了就拔啊，你不吃饲料不用紧，你吃你的长长的草拔给它光光啊，看看你的心的反应，可以帮忙的当然可以的，啊，正念配合行动，配合活动，因为这个活动的清理的过程中呢，有一种反射，就是内心很清安、很高兴、很法喜。当你看那个很肮脏的东西，你去洗洗洗，用心专心的去看，去洗到清洁的时候，你就。有一种满足感，情节的看得很爽，OK 啊，这种 OK 这种满足的心态给你一种信心，你知道吗？给你心里面一种心药信心啊，诶，我做得到了，只要我坚持，只要我不怕肮脏，你那些哦对哦，你看我们的念头啊，那些肮脏的念头啊，比这个外面的更肮脏啊，为什么？外面的东西我们用手可以洗的清洁，用药水来震啊，用 enzyme 来震啊，你那个发霉的布啊，臭臭的，都被那些良菌把那些霉菌呢吃到了，你看看得一清二楚的，可是内心肮脏的念头啊，想去洗洗不掉的，要用什么？用正念，用正见，正见就是我们要接受这个人生，佛陀所讲的啊，生老病死的苦，爱别离苦，求不得苦，怨憎会苦，无因是苦。哦，我们的人生呢，这个身体是无常的，
这个身体是无我的，这个身体是苦的，你否认不了的，这是事实来的。你可以用每一个部分，你身体自己身体的每一个部分，你所看得到的来对话，以自己身体的这些头发、指甲、牙齿、皮肤，毛，用自己的眼睛跟内心的对话，自己问自己，这个头发是无常的吗？你可以否认吗？那是我的吗？你会看到什么？真的是无常。你剪了修了，它又长了，它颜色跟着年龄的变化，它品质又变得粗了，颜色又从黑变到白，变到灰，要白掉了。指甲修也是这样，皮肤以前没有皱纹，现在一看就有皱纹。你否认得了吗？这个是事实的东西啊。所以这个正见对于这个人生，尤其这个色身，你会内心呢慢慢的去思维，会看到这个真实的真面目。佛陀所讲的这些法只是被记载在书本而已，真正的法在你自己每一个居士、佛教徒在场的或者听闻的，你看你的身体，佛法这个正法在这里，在这个色身。你要看无常，这里也有啊，你要看苦更有啊，你要看我也是有啊，而且每样东西都呈现它的真实的真诚的兴趣，真诚的变态，真诚的真理，在这里看看，不用眼睛也看得到的，不用一定要关着眼睛看，你看，看你的，看别人的，看别人的，看自己的，看，看这个身体，看它的变化，真的吗？你的心跟你狡辩，你就压下来看，给他看。没有啦，永恒的啦，现在科学特别好，他们在发明那个药啊，对什么真正的能够保持那个美貌，很美的，你知道吗？你看药没了怎么办？呵呵，老太婆跑出来了。我看很多那些有些人呢，有时候你就膨胀，好像很像少女这样，不是的，老是这样子。我又不懂什么东西的，哇，他打不到，打不到，什么是不到？那个药，哇，你看，哦，我们这些是出家久，不知道这些东西，看，咦，还是他有神通？不是吧？哦，不是神通，那个药通，有人在打化妆的哦。所以我们看到这些东西，就是我们人，哦，他就是不能够接受事实的方式，可是就是内心有这些所谓的邪见，接受不了这个事实，所以我学佛的人有这个正见很重要，对这个人生的看法，对事情的看法，如意不如意，成功失败，善恶的辨别，我们看了我们才会放，看了才能够得到内心的
化解掉那些矛盾的想法，你才不会这样苦。你还是会苦，可是不会这样苦，不是讲没有苦，还是会苦。外面的人是苦的要命，你的20%苦，可是你不苦，因为你认识到，你接受就是这样的，没办法了。我们今天的活着，尽量的利用剩下来的时间呢，累积所谓的戒定慧，累积这些好的波罗蜜，筹备给自己，下一世你回来，或许是不回来。最基本的，有一个很正确的想法，有正见，哦，有这些正思维，这些好的东西你累积，戒定慧。为了谁的幸福要呢？我们自己。所以我们这个修行不是为谁而修，为你自己而修。你这个修行不是为了要解除别人的痛苦，你解除不了的，你只能够解除断你自己的内心的贪嗔痴所给你的干扰的这些内心的痛苦而已。至于别人，至于别人，我们只是一个好的榜样给我们的下一代来学习，所以我们必须要带动这样的活动，而不是带动自私的活动，公益的活动，利益到你自己，利益到别人，这样才对。我们也盼望我们的下一代的年轻人，将是一般有道德、有礼貌、有道德，懂得善恶分别，懂得慈悲，懂得原谅，懂得什么叫做公益，帮忙付出的心态，有道德心态，我们做这些长辈的，能靠得到的前途还很好。这个世界的这个社会的治安呢，还是会好，因为我们看到了这些年轻人呢朝着好的方向。如果我们没有鼓励，没有好，没有鼓励，而且呢捧这些好的人来做领导的话，你将会得到这一般的妖魔鬼怪，妖魔鬼怪的心态的人来做领导，完蛋了。妖魔鬼怪会提供什么好的东西？妖魔鬼怪的心啊，全部都是犯戒的，犯戒的，搞了一些不好的东西啊，怎么？所以，我们就是虽然是很少，因为全世界佛教徒最少，最少，而且还是内乱的，因为自己的心乱了。你的心乱了，乱了之后你就我慢带头，我慢那种为什么听的，为什么听，为什么，你就我慢一来就完蛋了，什么都完了，因为你乱。可是你的心不乱的，你修到你的心不乱了，有没有清安，而且看得很广阔的公益的，你叫做平等心，你不会讲我是这个派的那个派的那个传承那个派的，没有，我是一个传承，新的传承，你做东西啊，你不会去
看到自己的利益，你看到每个人的大众的利益，这样才对。你要修到这样呢，你才能够利益到自己的，利益到别人。好了，今晚这个分享就到此为止。